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训练家 M， 今天带来的是超级七夕青鸟搭配宝宝丁和新的达克莱伊。这套的思路很清晰，开局宝宝丁在前面，备战区有一个达克莱伊或者青棉鸟，宝宝丁的呼呼睡曲搭配达克莱伊的梦魇，在前期是非常好消耗对手的招式，养成了超级七夕青鸟就后面补刀完成收割。那么视频就先到这里啦，喜欢的就点个赞，大家如果有什么建议的卡组可以评论哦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